们来第二回合。第二回合来喽，我们创作新兵唱将，唱将。唱将是谁呢？今天我今天是蔡家珍。蔡家珍，你当唱将了？你当唱将了？是，哎呦，你进步，你做唱将。今天就是要唱自己的作品。那新兵就是言之啦。对，言之创作新兵。言之，你要唱什么歌？我唱一首也是写的创作，叫《爱你不得力》。爱你不得力，写这首歌有故事吗？哎，不得力啊。但是我觉得很奇怪，这真正无道理。无道理，就讲你爱做唱将呢，这个才是新兵呢。因为以前你写歌给他唱，不是吗？这首是我的歌啦。对，但以前是他先写歌给你唱啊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他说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呢，你敢给我阿爸干爹？干爹好。但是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缘分，就是因为以前我是他老师，写歌给他。因为今年我要开始慢慢往目前走，他现在变成我师姐。你新人。哎，以后我们今天在舞台上可以多多欺负他了。对，新人呢，而且他是蔡皮巴，蔡皮巴也是我们节目当中的创作。是。好棒哦！即马规舞台哦，全创作人呐，规舞台哦，大家拢做侪东西哦，所以后摆免惊无歌通唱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欢迎唱将蔡家珍。爱你不得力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哇哦！谢谢言之。虽然无得力，不过你拢大家为着伊说啊说啊。对，没错没错没错。哇！哦，不要我叫想要想讲阿西无来谁家雅琪。哎呦，谁雅琪来噻？两个人，一个是写给爱人的，是，对，一个人是写给父母的，妈妈的，妈妈，你是给妈妈的，对，我是给妈妈的。为什么是选妈妈，不是选爸爸？哦，因为我是单亲家庭啊，真的。这首歌我是想要送给妈妈的。其实，因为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因为我跟我妈妈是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然后其实可是我们见面的时间很少很少，因为我妈早上四点多就出门工作了。他就是在早餐，没有，他在卖就是工地的那种饮料。哦，杂货独立店，杂货店，对对，所以要很早很早起来准备。他就背着这样去买小蜜蜂，对对对，从小就是这样。哇，好舍不得哦。然后讲到我会唱歌，啊，你也紧较够赚钱，你紧较紧唱较红的，紧较够赚钱，你买厝啊阿伯。阿妹妹，对呀啦，有啦，有买的啦。我把这个妈妈的爱心又出去寄出来了，来阿妈烂起来。然后我就觉得妈妈很辛苦，然后因为我们两个相处的时间也没有很长，然后我们的交流就是我妈妈每天都会帮我做早餐，然后她会撕一张日历，然后上面写说女儿要吃早餐，然后这样。这是我做的，这样。对对对，一四点我就出门，啊，搁煮早餐，就三点我就过来煮。对，他就是每天都撕一张日历，然后上面写哦，女儿要把早餐吃完这样，然后妈妈留。其实每天都写一样的内容。然后有一次我就是吃早餐吃一次，然后我就默默的流下眼泪，我就觉得说妈妈只写就是撕完一张日历就代表她老一岁，然后我就觉得过一天过一天，然后就会想说过。妈妈哪一天如果不见了，我好像就是没有家人，然后我就觉得很难过。然后就是很想要跟这首歌也要写给妈妈，然后也要想要跟现在的年轻人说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在滑手机啊，大家就是三 C 对，然后就是想要说我们爱要及时，然后我们因为人生的遗憾实在太多了，我们就不要再有遗憾。就是你如果想要抱抱你的父母，然后想要跟他们说我爱你，就要大声的说出来。嗯，我爱的刚赖拢赖好朋友，早安跟晚安，赖就好恁母啊，现出门嘛，随个赖好母啊，妈我爱你哦，唔敢讲出来，为你用下呀。对，可这首歌也真正表达家珍的心情啊，是把那个心情写出来。因为有时候看妈妈一天一天，我慢慢的她头发白了，还有一个就是只是问候妈妈，阿里贾爸呗，完就开始滑手机的，那个很真实，那个非常真实的感觉。还有言之哈，他自己能自弹自唱，啊，虽然是已经是创作的老手，已经是老师级，但第一次上我们的舞台，谢谢冰姐，一般都会紧张的，那你玩那那驾轻就熟，其实我蛮紧张的，我很紧张，看不出来，哦，太棒，还有很久没有上台了。孔锵老师，谢谢老师，他今天特别把每一位的歌都编得真好听，哦，谢谢老师们，真的。